而且啊，有非常多台北人去自产花莲哦，这是真的哦。为什么？他就来当民宿来经营啊，他就觉得自己有个后花园，我在花莲有个民宿，我在台东有民宿，很屌这样哦。那平时做民宿啊，假日自己或招待朋友去玩，那平时是给人家管理，就觉得很舒服、很舒爽，这样好像一个自己的秘密花园这样。接下来是闲聊，就是我个人看花莲民宿其实花莲民宿我研究蛮多的，大学的时候做报告就做那个花莲民宿的报告。好，花莲民宿是这样，你要经营民宿，你就不要去跟饭店对干。跟饭店对干什么意思？你就要极端的去发展你的特色，而不是说你要去跟饭店比你的软体硬体，你用的是TOTO免治马桶还是什么，就不要去跟他比这个，你比不赢的。那民宿就是要发展很极端很纯粹的特色，真的是非常特色极端的特色。来，我们比方说这个叫贝浪大道民宿，这不是业配就是这你看它名字都取作贝浪大道。来，你看这个图，我们来看第一张图，它就是这种海景啊。我跟你讲，这个要好天气才有。那如果是天气稍微不好的话，海雾会非常的明显。你这样看过去太平洋呢，这很厉害呢。这个景你看照片看不太出来，非常非常的厉害。那我们来看第二张图，就是这样啊，这天高地阔，对不对？你可以躺在这里耍废，就是你民宿要去发展极端自己的特色闲聊时事，花莲直飞韩国开航。观光才撑得住房价吗？自产客进场前必看租金陷阱。先说结论观光的人口变多可以拉抬房价，但是效果不明显，需要非常长的时间。你不如去做人家6都以内的蛋黄区重大建设，或跟着民间重大投资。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了空间重要还是地点重要，如果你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花莲能直飞韩国了这次来聊一个新闻，标题我念一下，花莲直飞韩国仁川确定，花莲人嗨翻，11月13日起不用再跑北部出国。那内容是这样花莲机场继去年直飞香港之后，在8月25号的时候确定，从今年的11月13日起，一周会有2班飞机飞往韩国仁川机场，并且目前也在跟日方洽谈中，未来也有可能会出现直飞日本的航班。花莲县政府观光处长余明勋先生指出，现在韩国来台游客人数已经超越日本游客了。依照花莲直飞香港的经验来看，每位港客平均会停留在花莲5天4夜，那就希望两地直航的班机也能够让韩国的外国旅客在花莲停留更多的时间，深度体验地方美景与文化。也就是说，花莲县政府是期待等航班开了以后能怎样，不只是我们的人出去，他希望带进更多的韩国观光客，来提升花莲的观光人潮。因为花莲现在的观光状况，你只靠国内真的是蛮惨的，因为地震那你靠划线的地方，今年暑假花莲整体住房率平日仅2.5%，假日4.5%，相较过往平日7%，假日8.5%的水准，游客人数大幅减少约4%。你当然要说什么那个台湾的旅馆太贵啊，提供那个品质收这个价格啊之类有的没的，但我个人认为就是去年的4.3大地震之后，大家不太敢去花莲，可能要再过一段时间才会恢复热络。这个4.3大地震要讲一下，就是整个花莲被抬高了25公分这很夸张。我去读一篇报道，反正那个地质，我们台湾的地质学家整个花莲是被抬高25公分，很夸张那再来你要知道，加开航线会影响当地房价吗？那我们也来聊说，像花莲未来会有很多韩国跟日本的航班嘛，然后会有更多的外国观光客来花莲观光的话，这种情况当地的房地产会不会发生变化？先说结论，短期会有正面效益，会带来民宿跟饭店的订房几率提高。那如果来的是旅客很多的话，会怎样？会让景点附近的房价被拉抬起来，因为自产客会进去干嘛？进去自产做生意啊。像我们在高雄民宿年增 11%， 全台冠军的这支影片里面提到一样，当地的房地产会因为观光带来的经济效益，来让整个区域的那个收入都提高，而且会带动房价提升。但这时间会蛮长的，
不会说什么1-2年之后房价就这样翻了又翻。不过你是当地的话，哇，那你租屋主你就要小心哦，因为那个房东哦，他如果这个地方划定可以做民宿啊，这我八卦的时候好好讲，就借机涨房租的状况都会很多。最后你要知道对全台房市的影响。最后我们也来讲一下花莲机场新开航线会不会影响台湾整体的房市？不会啊，当然不会嘛。因为观光虽然可以为当地带来收入的提升，但是我们是重大建设流派，最看重的还是什么？就业人口增加哦，这是老生常谈的，大家都很明白的道理，就业人口要增加，那就看什么等级的就业人口，蓝领、白领哦，那就看那个数量。那以这个花莲开航线来说，就业人口会不会增加？会，但是增加不会太多。你就算当地多盖一间5星级大饭店好了，也是多出几百人嘛。然后饭店业者普遍薪资又怎样？又是我说的比较低一点。我们现在台湾胃口真的被养刁齁。你一讲到工资要高，就是台积电那种等级，年薪200-300万、400-500万，那你饭店业怎么跟人家竞争？商业模式就不一样了齁。饭店业的薪资从来没高过，所以它不会是像台积电设厂，也是要需要多少，又是几千的高薪工程师，这个 level 完全不一样。台积电投资1000亿为单位，这样子在投的呢，甚至加一加会过兆呢，这种等级的投入才会带来区域剧烈的改变当地的房地产格局。但是我们也不把话说死，毕竟这个政绩怎么样，非常的不错啊。我只是用房地产的角度来看而已啊。例如说，旅行社可以包装成花莲小度假再飞韩国，或是韩国人落地以后在花莲玩一圈然后才去台北才去高雄之类的，把花莲当作第一站也是很不错或是最后一站，尽量把观光客的钱这样留在花莲，然后让当地的民宿都客满，就会诞生更多的名店，然后跑来花莲这边去开店，形成一个正循环，当地的房价自然也会成长得更快。最后我想问你，如果花莲出现什么观光话题会吸引你前往？ A. 花莲盖迪士尼乐园， B. 花莲举办 F1 赛事， C. 开发出宝可梦森林。对讲个题外话，就是现在的房地产市场很冷清那让你感到害怕，不太敢继续置产。我的看法是这样先说结论，现在是对高雄市低总价的中古屋而言，教科书级别的巴菲特，别人恐惧我贪婪时刻真的我没胡乱因为高雄市的重大建设跟民间投资跟工作人口都还持续的在盖在成长，都没有停。2026年开始会陆陆续续的启用或是开幕，而且像台积电的正式上班人数嘛，也都还在成长中，还没有完全发酵。以现在的自产周期要出租放生满5年来看现在真的是比去年疯狂的去年还要美的进场时间点。我认真我这种重大建设旁中古屋的流派就是这里好，赚不是最多但是稳健到爆，天塌下来了有预售屋顶着嘛那我都还持续在看呢，你不用怕，因为我们的目标是老了有房也有钱关税台币升值就不过是30年自产周期中的一朵乌云而已，安北高雄、南高雄自产中古屋就找台湾房屋美术资讯店林店长处理，赖就加小老鼠 go 5个 go 加这个赖来慢慢看 po 给你的房子都挑过都有战斗力的，反正天塌下来了有预售屋顶着了，我们中古屋真的是非常的稳健安台北市、新北市自产就找肖店长，赖就加小老鼠掰台北直接看低于实价登录的房子。最后请你购买我买房阿元的 YouTube 频道会员我会挑出能够拉抬房价的重大建设我的高雄自产作业就直接给你抄，1个月250块钱，自产高雄之前上个保险非常的便宜。你有购买会员的话，就我回答问题会详细也认真很多那通常会用到录音去好好讲，这样没有买的会员我就简答。老了有房也有钱，这个目标才是我们的追求。现在就点开资讯栏加入会员，直接开始抄作业。我是买房阿元，加入会员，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讲八卦就是你与其期待观光拉动当地房地产我直接说结论，效益太低，真的太低。如果观光这个房价就会起来那旗津早就要飞了嘛，澎湖早就要飞了嘛。那事实上就是没有。台湾的民宿法它的一个威能就是说，它让纯住宅的不动产它要具商业价值
就这样。那我个人还是认为，你去期待观光，你不如还是研究当地的百货商场的入驻，这个对当地房地产提升的效果才会抬升哦，才会非常的猛烈。例如林口三井 Outlet， 对不对？这种东西啊的一间就好，都会比你整个区域的观光再往上拔还要 OK 很多。观光是这样，它有淡旺季，然后跟平日几乎没人，然后假日才有人，就是这样。所以你说店家生意好不好做？店家生意不是很好做。来闲聊那个民宿花莲民宿，这真的是闲聊这是讲，然后跟房地产也算有一点点关系，就是说花莲民宿超多嘛，超级多，这是民宿的法规哦。像我们高雄也有民宿，但是高雄的民宿那个范围，你可以开民宿的地方限定非常之严格。我举例，光荣码头的对面的大楼是不能开民宿，奇怪，那边不是观光啊，就不能就是不能划定上就不是。那花莲啊，几乎全部都可以。那前面也有讲了，就是民宿的威能，就是让住宅、普通住宅不动产它具备商业价值。花莲民宿是真的很多，好几千家有1000家我不知道，但过300家、500家一定有你挑都挑不完。而且啊，有非常多台北人去自产花莲这是真的为什么？他就来当民宿来经营啊，他就觉得自己有个后花园，我在花莲有个民宿，我在台东有民宿，很屌这样那平时做民宿啊，假日自己或招待朋友去玩。那平时是给人家管理，就觉得很舒服、很舒爽，这样好像一个自己的秘密花园这样。接下来是闲聊，就是我个人看花莲民宿其实花莲民宿我研究蛮多的，大学的时候做报告就做那个花莲民宿的报告。好，花莲民宿是这样，你要经营民宿，你就不要去跟饭店对干。跟饭店对干什么意思？你就要极端的去发展你的特色，而不是说你要去跟饭店比你的软体硬体，你用的是TOTO免治马桶还是什么，就不要去跟他比这个，你比不赢的。那民宿就是要发展很极端很纯粹的特色，真的是非常特色极端的特色。来，我们比方说这个叫被浪打到民宿，这不是业配就是这你看它名字都取作被浪打到。来，你看这个图，我们来看第一张图，它就是这种海景啊。我跟你讲，这个要好天气才有。那如果是天气稍微不好的话，海雾会非常的明显。你这样看过去太平洋呢，这很厉害呢。这个景你看照片看不太出来，非常非常的厉害。那我们来看第二张图，就是这样啊，这天高地阔，对不对？你可以躺在这里耍废，就是你民宿要去发展极端自己的特色然后我们再来看第三张图，这个房间里头的阳台就是直接看太平洋了然后白云这么白，然后那个天气暴力蓝心情都会好非常非常的多。被浪打到民宿，那这个就是我说的很极端的特色。这个在风雨大的时候应该也没人去住吧，除非你去住一住，你遇到台风这边会真的很刺激真的是非常的刺激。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我说你要干，你就要极端的去发展特色我们来看下一个，叫沙漠风情，超有名来，你看第一张。这个看起来就这样沙漠风情这一张我是故意开给你看的，它感觉还好，就是一个有质感的民宿木窗框怎样有没的。好，我们来看第二张图，它长这样，废墟风啦废墟风，它开非常的久咯，10年有咯都还是这样就是废墟风的民宿，就有人喜欢。民宿是这样你只能提供5间含以下如果你要开大一点，那你就要2张民宿牌。好，所以你能够提供的住宿就不多了。那你在这种情况之下，你无法跟那些旅馆饭店竞争你就是发展极端的特色就对了。废墟风、沙漠风情民宿，它真的很特别这个不是我那时候那组做的报告，是别组做的。来，你看，真的是废墟风就长这样。第三张图，废墟风藤蔓爬成这样这就是你要去下榻住个1个晚上、2个晚上民宿，而且你要到那边还要走过一个漫漫草地呢。那个草真的会长到比你的腰还要高然后你要走进去，真的很像神隐少女走到一个废墟风民宿，然后晚上只有虫鸣，对这个虫都叫得很大声，然后满天星光。你在花莲你要做民宿，你就要发展极端的特色，你不要再跟人家拼高级，不要跟人家拼服务了，不要拼餐点，没什么好拼的，就是这种极端的特色才会活得好。花莲还有相当多很有质感的民宿，什么慢活或者什么的，反正就是你去看你就觉得哇，这个退休生活在这边多好这样。好，然后形成了一个什么？形成了一个特别的市场，花莲特别的房地产市场。这东西是这样就是台北人会怎样买一间透天，买完以后花大价钱可能300万
就透天给它买下去，然后花300万去整理漂亮以后开民宿哦，经营出一个，他真的会去经营，不是放生哦，经营出一个投资报酬率，比方说8%哦，那再拿出来卖。民宿现在喜欢卖包栋，因为你不包栋你不好处理啦，你包栋就是一趟进出这样。好，那你就经营出一个投资报酬率，假设是8%哦，因为你是拿民宅来改的，你知道吗？你是买一个老破烂的一个那个透天，然后看怎么改，花大价钱300万、500万那开瑞、供瑞哦，然后之后去收那个高级精品民宿的价钱。也有民宿，就股较抽哦，他们会自地自建，就是买一块地自己盖哦。但是，以一般台北人自产，他们都是买老破小，然后去改成民宿，在市区或是市区稍微偏远一点，就这样经营出一个投报率叫8%。在以前啊，你做一个民宿投报率过10%就很简单的事情，因为花莲民宿以前有自带滤镜、自带威能就对了，但是现在比较没有了，大家不喜欢去花莲了，应该说该去的都去的差不多了，都去好几次了。那你经营出一个投报率，你就说我这些民宿，然后现在赚多少钱，我怎样把它拿来卖，卖投报率的产品，结果搞得跟我们在西部城市做那个隔套收租一样，买是买投报率，卖也是卖投报率。比方说，我认为啊，你只要做到卖给市场投报有5%，人家就会买，包租公就会买了。为什么？他想要在那里退休，有房子啊，或者他就老夫老妻，觉得自己要去那边住，边住边顾。或是要做民宿生意的这种人他就会跟你买了投报有5%其实就可以了，因为他给你买这个5%，他不用再花那个大价钱有的没的嘛。这形成了花莲的一个特殊的市场，叫做玩投报率了。那玩完投报率以后，然后经营民宿，然后客源也算稳定，然后各大民宿网或怎样都看得到你的广告，然后部落客什么什么游记都查得到你，好，那你就有知名度了。然后你现在就是卖这个生意有人专门做这个生意。以前认识有一个台北的，我觉得台北的欧基上他就是专门他自己开室内设计公司，然后就让那个设计师去规划，所以他出来的那个民宿都非常的，你一打开，哇靠，好高级，哇靠，好美哦。然后怎么样？然后就各种，他也不是花广告业配他就是反正就新开幕民宿，然后广发邀请，看哪个明星网红要来这边住，然后就不收他们钱，反正就这样。然后回去是不是就有邮寄这种东西？然后他的民宿很快就会红了，真的很快，多快？3个月之内就会红了。红了之后呢，待价而沽，直接开来卖。花莲民宿是这样，供应链很成熟，你的床单被套的清洗或干嘛就是就有人处理，有那个公司来处理，他要把你的床单被套统统收走，然后送一套新的来给你，然后换上去，然后备品什么都帮你补好。经营民宿真的超无脑，所以就有人做这个生意，形成花莲独特的一个市场。你这种市场你要在高雄弄，你很难弄了。你要在台北弄基本上不可能，因为整个地区都不能让你开民宿，然后你用 Airbnb 又要小心观光局、市政府观光局来罚你。总之就是花莲民宿这东西，每个人的心中都有自己的花莲。我也听了相当多的老人家在那边谈说以后退休要回花莲那边雇个民宿，然后这样前庭后院闲云野鹤，白天看山岚晚上看夕阳。不对，花莲没有夕阳然后亲近大自然，然后觉得说退休生活在那边非常的悠游自在，可以，那你就把你的民宿做出来，做漂亮以后就拿来卖有这种生意你要做这种生意就我也不知道，我自己是不会考虑去弄这，我们继续弄西部城市6都里头的蛋黄区重大建设就好了。跟你分享有这种做法，民宿就是这样，你要发展你就发展很极端的那个特色，被浪打到民宿。都取这个名字了，对不对？在风大雨大的时候非常的刺激，然后这个沙漠风情、废墟风民宿，没有一家饭店旅馆会做这什么废墟风啦。但是你民宿你就可以，就会有人喜欢。他要开10几年了，你说他有没有赚钱？很漂亮，很厉害。你最近在找室内装潢公司吗？我查到一个有趣的资料，讲给你听，就是说民众在找室内设计公司最讨厌遇到的几个状况。来，第一个，设计师承包商收款后跑路，对吗？这确实很糟糕，因为这等于是装潢蟑螂，这就要打诉讼了。可是房子还是拆在那边很讨厌这样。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因为他几千万的门市，在家装潢都是老板自己买自己装的有那个财务的实力。那现场也有直接可以挑瓷砖、挑板材的地方大门市找得到人，跑不掉。
那真的做爆了的话，也兜得了底哦，都还赔得起。第二点是施工不良，日后漏水啊，我都施工了还漏水，这也确实很麻烦，因为都住进去了嘛。那到时候为了要修漏水，可能还影响到邻居哦，啊，搞得家里又要变工地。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啊，至少豪宅案子也是敢委托他们去做。那第三点是恶意追加费用，预算严重超支，这个也是很糟糕，就是通常是发生在那种跑单帮的设计师哦，就他是先低价报价，然后把案子接进来，然后后面再一直加，反正我都拆下去了，那你不加也不行，就会感觉像被绑架一样。这个我观众也反映过非常多这种情况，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因为他们就做10几年了哦。那这个案例上跟那个施工上跟他的售后去看他的 Google 评论评价就知道了。你刚刚看到的画面哦，全部都是他们家以前施工做过的案例照片。接下来我都放完工后的照片给你看。先说结论哦，台北市、新北市地区的朋友，反正就是蘆洲，他们店在蘆洲。蘆洲开车30-40分钟之内可以到的地区，那家里要装修或者自产的要装修，就找这一家室内装修公司先问问看。汉一室内装修，因为我有认识老板，那又加上很多双北的朋友在请我推荐室内设计公司，双北哦，什么老屋翻新啊、隔套啊、老公寓啊、预售屋交屋要整理要收租的，我就推荐这家汉一室内装修。汉一陈老板案件经验非常丰富。他给我历年来的施工照片，案场超过100场，照片超过27000多张，我都不知道怎么挑。那加这个 LINE 可以跟助理先描述你的需求，甚至直接传屋况的照片，初步谈一谈之后，应该就会去丈量了。室内设计是这样，就你找谁不是找，就是找而已嘛，就是怕被骗、怕被敲而已嘛。那我推荐，我信任汉一陈老板。那你的房子要装潢，那就找汉一室内装修，先加他们先去问一下。双北装潢就找汉一室内装修，买房阿元推荐，总是比在外面乱找还要安全一点。现在就加赖的 ID 是小老鼠HANYI 汉一。